Hello，大家好，每天读经5分钟，今天又来到我们六祖坛经的线上读书会。我们今天再来读一小段坛经内容。今天比较不一样的是，我想跟大家分享一小段，就是第10章附主品里面，它跟行有品有相关的内容，我觉得还不错的。刚好现在行有品读到这个阶段呢，我想要分享一下第10章附主品相关的内容。那我们就来看一下，就是传法宝坛经这个部分。我们知道啊，六祖坛经的行有品就是韶州的市长韦刺史去山上邀请六祖慧能下山到这个市里面的大梵寺讲堂讲课。然后呢，这是六祖坛经的第1章内容。在这一次说法的时候，六祖慧能就说了行有品的内容，就是跟大家讲说他年轻的时候是如何悟道的，然后如何跟五祖弘忍认识，并且得到了达摩祖师的传承，成为第6代祖师整整的因缘。就是第1章行有品的内容，就是在这个大梵寺说法来开始讲的。所以也可以说呢，六祖坛经里面比较正式的记录六祖慧能说法的内容，就是从大梵寺说法开始的。而这个呢，在第10章附主品的时候，六祖慧能本身自己也这样说了哈，等于是说他最早呢，就是从大梵寺讲堂那边开始说法，然后一直后来延续到，因为第10章附主品是六祖慧能是76岁左右，76岁左右离开嘛。我看一下哈，你看他24岁的时候呢，五祖弘忍传顿教心法和衣钵信物给他。后来在猎人队里逃难避难15年嘛，所以说39岁的时候出来遇到印宗法师呢，就是我们接下来要读的行有品的最后面的内容。遇到印宗法师的时候才为他剃发。然后从39岁开始呢，弘法37年的时间呢，这样子。所以说到最后他说他跟徒弟主动说我下个月准备要离开人世间。那个时候是已经76岁了。所以说第10章附主品是他已经跟学生他们这些弟子们都说了，他准备要离开世间的时候再交代一些事情。这是附主品。那今天想要跟大家一起聊的这一段，就是说六祖慧能自己讲的。你看，我们知道很多佛经都是释迦牟尼佛过世之后，就是释迦牟尼佛涅槃之后呢，过了很长的时间，甚至300-500年之后，弟子们一些阿难尊者他们呢，才把当时释迦牟尼佛所说的话重新集结，重新文字化记录下来，形成很多的佛经。当然也有一些佛经是到天宫里面去禅定之后，到天宫里面呢去抄录下的，也有这些的。但是呢，总而言之，大部分的佛经都是在释迦牟尼佛离开人世间之后，才有这个文字记录整理出来。可是呢，我为什么要跟大家分享这一段？就是现在我们读行有品也读到一定的阶段了嘛，快要读完了。这个时候，你来看，你就发现说，其实呢，从行有品的这一次讲课内容开始，一直到六祖慧能76岁这段时间呢，一直以来有一些他说法的内容，都在他活着的时候呢，弟子们就帮他整理成文字抄录下来，并且有在流通啦，抄录流行嘛。
等于是虽然还没有，就是从早期开始呢，就已经有把每一次说法的内容，就像我们现在上课有时候也是会这样，就是把一些上课的内容，就是会整理成文字档记录下来嘛，就老师所讲的内容，或是一些大德讲的内容，我们就会有这些讯文呢，有这些内容记录下来。那六祖慧能呢，从他自己说啦，从我在大梵寺讲堂说法，一直到现在我76岁呢，这一段时间以来呢，所有我说法的内容呢，弟子们都有抄录下来，并且有在外面流通。最后现在呢，已经呢把它集结成一本书，并且呢将书名就定为叫做《法宝坛经》。所以这告诉我们说什么呢？六祖坛经并不是在六祖慧能过世以后弟子才写出来的，而是六祖慧能从39岁开始说法，开始度人，一直到他76岁这段期间，他的弟子就不断的将他说法的内容抄录下来，并且呢，抄了很多份，流通出去给有缘人看。最后在他76岁还活着的时候哦，这个法宝坛经就已经等于是有点像我们现代的作家一样嘛。他就是晚年的时候，他可能想要出一本自传，就把他年轻的时候写的散文啊、写的文章啊，全部汇整在一起，然后重新排顺序之后呢，就集结成一本书出书嘛。六祖坛经就有点类似这样的感觉，就是在六祖慧能活着的时候，他就将弟子抄录流行的这些，他从年轻以来到年纪大了这段时间，在不同场合说法的这些文字抄下来的文稿内容呢，从整个全部集结成六祖坛经哈，六祖法宝坛经。然后呢，他告诉弟子们说，你们要好好守护六祖坛经的内容了。然后呢，就是像抄录流行一样，就按照这个内容，就是我所说法的内容，就是正法。你们要去度人的时候就可以，你们要去度有缘人的时候，广度有缘人的时候呢，你可以参考引用六祖坛经的内容来去引渡有缘人。那这样子的话呢，就是正法，就是说里面的内容、里面的观念都是六祖慧能讲课从年轻以来讲课呢所分享的达摩祖师的宗旨。所以说，你依照这个六祖坛经的内容来度人的话，就不会偏差了，就不会落入邪见了，不会就是像圆觉经所说的不堕邪见哈。所以说这个是最特别的地方哈。所有的佛经都是在释迦牟尼佛离开人世间之后才组织成文字的，可是六祖坛经是从六祖年轻一直到六祖年纪大的时候，还活着的时候，他就已经集结成一本他所有说法的内容，就是六祖坛经。而且呢，六祖坛经是唯一一部没有经过翻译将梵文翻译成中文的经典，它本来就是用中文写成的。所以第一个优点，它是六祖慧能活着的时候，等于是这些文字内容，作者说法的六祖慧能本身都看过了，已经印证过，相当于已经检验过，所有的内容都是正确的，没有说偏颇。就是学生帮他把说法的内容抄录下来、记录下来。那六祖慧能本身也一定也看过这些内容，才会允许这些内容在外面流通嘛。然后他自己也指定说，以后你们度众生就可以参考这个六祖坛经说法的内容来去教导众生。所以说，等于是六祖坛经的文字内容是经过六祖慧能本人在活着的时候就印证过的内容，这是第一个优点。第二个优点呢，它本来就是用中文写成的，没有经过翻译，所以不会有像有的人质疑说，金刚经有不同的翻译版本啊，玄奘大师翻译的版本比较直翻啊，然后鸠摩罗什翻译的版本比较灵活一点，比较翻的比较好一点，文字比较优美，就没有这些翻译的
没有这些翻译的过程的问题。所以我觉得说，这边这个附注品的内容就是非常好的哈，他就告诉我们说，其实六祖坛经是非常非常重要的。而且你看哦，同样这句话哦，后面他就说什么呢？他说呢，现在附主品了嘛，我呢，六祖即将要离开人世间了，他告诉弟子们说，以后你们要说法就可以参考六祖坛经。然后呢，他就说了，他从今以后，因为我们行有品也有读到哈，一花开无叶，结果自然成嘛。达摩祖师传下来的宗旨和预言有交代，五祖弘忍也提醒他说呢，衣钵信物传到你这一代为止，就不再往下传了。所以说，六祖慧能76岁这个时候准备要离开人世间的时候，他跟他的弟子们说，从今以后呢，传法不传医哈。那传法呢，就是以六祖坛经作为这个传法的一个重要的代表。因为弟子问他说，接班人要交给谁接班嘛？我们一般的团体、一般的宗教，是不是会指定一个接班人，指定一个负责人？可是六祖慧能他就是说，我传法不传医哈，依照六祖坛经来说法，就是不会偏差哈，就是能够传递达摩祖师的宗旨。然后呢，也是根据达摩祖师的意识呢，他的传下来的这个交代呢，就是衣钵到六祖慧能这一代不再往下传了，所以六祖慧能以后的弟子就是传法不传医，而传法呢，我们就用六祖坛经作为一个度人的一个，就我们自己读经，还有我们跟别人分享观念，我们就以六祖坛经里面六祖慧能本身说法的这些观念来去根据这个内容呢来去引导，这样子的话呢，就是正确的传递了达摩祖师传承下来的宗旨哈。所以说今天我们就是跟大家聊这一段，就是六祖坛经，就是我觉得这一段内容为什么想要分享，就是因为行有品读到这边嘛，我们有读到这个衣钵不传，那么也有读到说呢，六祖慧能开启一个普传的时代。你看，他不指定单一的接班人啊，他们说所有他的10大弟子都是信根纯熟啊，堪任大事了，已经不需要再靠衣钵信物了。他们都有能力传承达摩祖师的顿教法门这个心法，他们都有能力去传的哈。他们有悟本性了，他们也有能力去传。那文字上呢，就依照六祖坛经来参考。那衣钵的信物呢，就不需要再传了，就这样。这就是六祖慧能还活着的时候亲自交代的。所以六祖坛经的内容是六祖慧能活着的时候，他就已经验证过整个版本内容，而且呢，他也交代说，以后呢，传法不传医，而传法呢，你们就可以，所有的弟子你们就可以根据六祖坛经的内容来去度人，来去传递这些达摩祖师交付下来到六祖慧能。要让六祖慧能去普传出去的这些达摩祖师的心法宗旨呢，就记录在六祖坛经里面了哈。所以我觉得这是非常重要的。以前我还没有这样子那么细致的读六祖坛经和记录心得的时候，其实我也没有注意到这个细节哈。可是呢，最近因为我们读行有品，我就注意到这个细节，我觉得这个细节蛮重要的，而且我相信99%以上的人不知道这件事情。甚至有很多人可能会认为说，六祖坛经啊，就跟其他佛经一样，是六祖过世之后呢，他的弟子某某某呢才写出来的。然后他们也会质疑说，六祖坛经的内容啊正不正确啊，就像他们会质疑佛经的内容正不正确一样。或者有的人会质疑说，翻译精不精准啊等等的。可是呢，这边的坛经这边的内容就是告诉我们说，不存在这个问题。那我认为99%的人跟我一样，可能本来也不知道，哪怕我读佛经，自己自学读佛经也已经20多年了，我也没有去注意到这个细节。所
所以今天跟大家分享六祖坛经是在六祖活着的时候就已经一直在抄录流行，最后呢才集结成坛经，然后是经过六祖慧能认可说以后他的十大弟子，十大弟好像有名字，前面也有，我们下次再看吧，因为我怕一直翻，这里嘛，十大弟子啊，法海啊、法达这些神会啊，这些人就是他的大弟子。他说：“你们都不同于一般人，六祖慧能离开人世间之后，你们都各为一方祖师哦，这样子。所以六祖坛经就是六祖慧能印证过的内容，所有六祖坛经的内容是在六祖慧能活着的时候就集结出来的内容。我刚刚不知道，又跑掉了。附属品，这样。好，那我们今天就读到这边咯。这样大家就知道了六祖会坛经的内容就像六祖某种程度像六祖的自传一样，像他的这些讲课内容的一个集结成书一样他活着的时候就已经，他平常就已经一直有弟子在帮他记录了，然后在他活着的时候，年纪大的时候呢，集结成了六祖坛经，而且呢，六祖慧能亲自指定说，以后传法不传一，那传法呢，你们就可以根据六祖坛经的内容来传，那这些内容就是达摩祖师的宗旨，就是正法，他没有翻译的问题，也没有说弟子自己编造的问题，所以我觉得这段内容是蛮重要的，跟大家分享。好，那我们今天就读到这边了，我们就明天见喽，拜拜。